2人2车摩旅腰，在一个风雨飘摇的日子，跟我的搭档女魔头走散了。从罗马到西西里岛的半路，我一个人骑着摩托上了一艘海上大船。有朋友说我们今年的摩旅视频没有去年的好看了。其实像我们拍真实摩旅的视频啊，就像打麻将一样。为什么这么说呢？后面跟大家解释一下。现在先来看看我们从罗马到西西里岛的故事吧。罗马是一座恢宏的历史文化古城。西方有谚语说，光荣属于希腊，伟大属于罗马。可以说，古希腊和古罗马奠定了欧洲文明的基础，而古罗马的影响力更大。在公元2世纪，也就是我们的东汉时代，古罗马在东征西战、南攻北扩中达到鼎盛，成为横跨欧亚非大陆的超级大国。而罗马城则是这一庞大国家的中心。同时，10几个世纪以来，罗马一直都是天主教的中心，因此这座台伯河畔的七丘之城也曾被歌颂为永恒之城。作为历经2700多年风雨的古老都市，罗马拥有非常丰富的历史文化遗产。这个市政厅的后面曾经是古罗马的市中心啊，曾经也是辉煌的宫殿嘛。不见武林豪宅木，无花无酒锄作田呢，沧海桑田。我们也从遥远的东方骑着摩托车来到这座古老城市，走马观花地感受了一下罗马的辉煌与沧桑。从中国骑摩托到欧洲，我们2人2车已经来到了意大利古罗马斗兽场。古罗马斗兽场，大型工地现场的感觉。人太多了，然后我们没有提前预定这个票，排队要排太久了。在外面浅浅的看一眼吧，打个卡。罗马的特雷维许愿池，里面全是钱，还是挺漂亮的这些雕塑，但是全是人呐。看，2025年的罗马假日是这样的。在罗马，我们只是转了1天梵蒂冈，转了1天罗马的老城区，没拍多少视频啊，因为人太多了。而且这种历史文化古城，想拍好的话，需要时间做功课。但是罗马的住宿太贵了，所以我们这次也就浅逛了一下。离开罗马后，我们跑高速前往西西里岛。从我们住的罗马的南边小镇到坐轮渡去西西里岛墨西拿的地方，将近700公里。我们本来打算骑2天过去，第1天可以多跑一点，先跑着看吧。结果呢，我半路不得不下了高速。这个风，今天往西西里岛的方向跑了200多公里，忽然就狂风大作，飞沙走石，要下暴雨了。哎呀，完全跑不了高速。我本来今天在高速上跑得很辛苦，只能跑70-80时速哈，跑得很危险。然后我下雨了，赶紧避开了高速，下了高速，发现有一轮渡，从这里的话有轮渡可以到西西里岛。在我下高速之前，我在一个服务区休息了1个小时，因为风太大了，我的小踏板跑得太辛苦了，而且很危险呐。女摩托的车本来就比较有优势啊，尤其是这种天气，但她又没有停车休息，所以当我跟她说要下高速去找轮渡码头的时候，她已经甩了我100多公里了。过来问了一下，今天没有船，要到明天中午才有船。等一下研究一下，坐轮渡过去要多少钱？我现在离那个西西里岛还有400多公里，而且太危险了，主要是天气不行，我这个车这样子跑不了高速。当时女魔头本来想找个加油站等我轮渡的消息，结果又往前跑了几十公里才有加油站。当我赶到码头确认有轮渡之后呢，他往前去墨西拿是200多公里，往后回来找我坐轮渡也是200多公里，所以我们决定分头行动啊。他继续往前骑，后来他又冒着暴风雨骑了100多公里，有时候都被大风吹到隔壁的车道上去了，因为他订了个最便宜的民宿，200多块钱人民币啊，他要赶到民宿去。但到了之后发现那个地方特别偏，我呢犹豫了一番，还是买了第2天的轮渡票啊。犹豫是因为贵啊。在网上买了从萨勒诺到墨西拿的船票，要坐9个小时啊。然后1个人的船票是37.5欧，小踏板46.5欧，然后没有座位，在甲板上休息是8欧，反正加上税呀、杂七杂八的在一起，总共扣了820块钱。但是算了一下骑过去的成本，骑400多公里，油费差不多要30欧。
然后在下面也要坐轮渡到墨西拿，轮渡是17欧。如果天气不好的话，我一天还跑不了400多公里，路上住一天最少也要30-40欧啊，还要耗上1-2天的时间和精力。女摩托还得多等我1天，这种纯粹赶路不完的话，我真的觉得没必要。所以最后呢，还是决定坐轮渡去西西里岛跟女摩托会合了。然后我就在码头附近住下来了。这个码头在一个叫萨勒诺的海边小城啊，在那不勒斯的南边。找了一个青旅，这个青旅在这个大房子里面，把车停到里面去。这种老房子，哇，感觉像住进了一个古董豪宅呀！进出这栋大楼有一扇拱形大门，然后看这个木门，老古董了。这个门非常的厚啊，给你们看一下。哎呦，这个门，看，手机支架那么厚。晚上的话就会把这一扇大门给关上，然后只开这一扇小木门，就中间旁边这一扇小木门。哇，好厚啊！这么厚的木门，是不是为了防黑手党啊？哇，青旅在这一栋老房子里面。我在上面3楼，哇，这个房子的层高好高啊！住的青旅就在后面这个门里面。这房间里面的前台，看这些门窗户都特别高。中间这个公共的活动区里面有2个大书架，然后还有一台钢琴。这里面还有一个公共的房间，这房间很空啊，有个壁炉。哇，给你们抬头看一下上面的穹顶，哇塞！你看，这一定是以前有钱人家的豪宅吧？你看，哇，你这边的房子那个门啊、窗啊，真的特别高，房子的这个层高也是，起码有6米吧。这边是一个公共的厨房，昨天买了一个披萨，6欧，剩了一半，打包回来热一下，又是一顿。这个小花园虽然看起来有点乱哦，但是也还挺安逸的。打这个叫什么球来的？里面是我睡的房间，一个8人女生间。房间里面还是很宽敞的，只是床特别小。这个一个床位是22.5欧，现在欧洲这边青旅的床位费都挺贵的，一般都是30几欧一个晚上，这个价格还算是可以的了。这个楼太高了，搬行李太费劲了。这我买的是无座，但是因为船上人不多，所以我一直都在这个沙发上坐着，还不错。在船上看了半天的书，终于把古希腊、古罗马的历史翻了一遍。到西西里岛啦！夜11点半，一个人骑着摩托车穿行在黑手党的故乡。这里有一棵枇杷树，看着这枇杷就好吃。太高了。你看我们在路上啊，偶尔也会分道扬镳，但最后还是殊途同归啊。旅途就是这样，常常人算不如天算。回到视频开头的问题，为什么说我们拍视频很像打麻将呢？美国女影星大嘴茱莉亚曾经在访谈中说过，她很喜欢打麻将。Well, I play mahjong with my girlfriends once a week. That's probably my... That many people play mahjong in this audience? Because that would make me so super happy right now. Clap. Wow. What's the point? It is, the concept of it is to create order out of chaos based on random drawing of tiles. Wow. That's deep. That is deep. Yeah. That is. Yeah. It's sort of like life. It's sort of like every day we try to make a little bit of order out of the chaos of life, just with our random acts of hopefully wisdom and kindness. 你看我们的摩旅啊，也是充满了未知性和随机性哈。我们每天出发之前都不知道路上会发生什么，就像我们打麻将不知道会抓到什么牌一样。但是我们拍视频和剪视频呢，又必须得理出个重点和头绪来，给大家呈现出一个作品啊，想办法胡一把。
能不能糊呢？除了能力和技巧之外，还得看能抓到什么牌。今年的视频真觉得不太好拍啊！你说前面这一段自然风光呢，确实没有很惊艳的。意大利的人文历史倒是很丰富，但是才疏学浅的我也不好拍啊。另外呢，我也很想拍点跟本地人交流互动的视频，但是越往南走，他们的英语越差，基本遇不到会说英语的路人了，所以很难啊。然后我们的日常摩旅嘛，也没有那么多跌宕起伏的故事。现在呢，我们已经到了传说中的西西里岛了，在地中海这个自然人文都绝佳的天堂岛屿，看看我们能不能抓点好牌胡几把，看看老天爷会不会给我们安排点好剧情啊！敬请期待啊，我也很期待哈。